嗨，我是曾清源。耶、yeah, ，我是林九。好，这个其实我有点尴尬，我不知道该怎么开场。怎么样？不会啊，这样就是开场。因为这是我第一次，我的频道只有请到另外一个人，有别人。对，有别人。为什么要邀请你呢？其实我第一个就想到你。嗯，因为本身我们这个频道比较属于漫画、动漫系列，我很爱看漫画。那我知道你也是嘛？对对对。所以我第一个就想到你，而且你也人也非常好，马上就答应了。因为我们家人，我知道，因为我们这个家庭，没有，我跟我室友女朋友都会看你的。哦，真的假的？我们都会看。有，我知道你。我以为只有你有看，就家人们都在看，就在这里，就在这里看，好看吗？可以，好看啊！就是你讲话不会让人家想睡，或是。谢谢，搞不好等下就会了。嗯、今天主要邀请你来是因为推广一些漫画嘛。对。但我觉得有的时候只是我讲，我也想要邀请一些朋友啊、一起来讲，所以今天也会想要请你分享一下，就怎么接触漫画的啊，或是你第一次接触的漫画是什么，或是漫画带给你什么。我第一次接触漫画应该是国小的时候吧，然后是什么折纸战士，你知道吗？周显中是不是？我查一下，我怕我讲错，我很怕我讲错。周显中，我看一下哦、喔，是周显中，对，哇，好险没有讲错。这阵子好像是《王牌小子》还是《快乐快乐》，我忘记了，就150块，那时候我有买。对，反正从那时候开始，可是一开始先，我记得好像是先接触的是动画，动画就是那种 Cartoon Network 或者什么卫视中台，那时候会引进一些什么，但我实在忘记那些什么。后面我就开始有那种看漫画的习惯啊，然后记得国中我最喜欢的漫画是那个。城市封印的九龙珠、青山刚昌，就是柯南的作者嘛，我也超爱的。我小学毕业旅行还唱那个主题曲。哦，你说那个，就是九龙珠的那个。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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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唱完你没人听得懂。对，我就觉得漫画从那时候开始，然后一开始看就是觉得说哇，就是这些东西很有趣，然后会丰富你的就是一些幻想什么。然后我觉得真正让我完全进入漫画的坑，其实就是七龙珠。你很爱七龙珠，你说很爱吗？我觉得对，那个时候是真的最爱七龙珠，那时候是想要成为超级赛亚人这样。七龙珠我觉得它是一个对我来讲很不一样的作品，小时候看的时候会觉得很热血，对，很热血，你会一直期待悟空一直变强，一直变强，一直变强。但是其实我近几年，你最近还要再回去翻吗？七龙珠偶尔会，对，因为我偶尔有时也会去重看嘛，就每一次看都有不一样的感觉。就当长大之后，我发觉好看的并不是所谓的超级赛亚人，其实我自己很喜欢像是比克跟悟饭的那个桥段。比克，你说就是他带，对，他比克本来从一个魔王变成是，他对悟饭有感情了，对，我觉得这个东西就很吸引。还有我最喜欢一个桥段是达尔在最后看到悟空变超赛，承认他自己比他强，就是大家跟普悟打了，好难过，对，很难过。我现在再回去看，我觉得小时候的时候其实还蛮有趣的，蛮有趣的，就是那一整段，然后什么好白板。但比克出来的那时候，我觉得那边是很有趣的。让我感动的地方是，就贝吉塔自爆了，然后后面我是觉得 GT 其实也不错，GT 其实我自己还蛮喜欢，GT 蛮好看的，对对。但是好像有一些人说他不是正片，对，而且那时候大家都会唱嘛。龙珠算是有影响到我啦，可是真正来讲，我觉得已经是艺术的，是灌篮高手，是没错。我会一直去翻张文、你会哭吗？每次哭吗？我只要最后面刘恩宝把球传给樱木那边，然后他那个分镜真的太厉害了。那因为我知道你也很喜欢海贼王，也很喜欢火影。那如果火影、海贼跟七龙珠给你选的话，你会比较喜欢哪一个？现阶段讲，我可能最喜欢是火影。因为海贼还没有完结，还没有完结。我是觉得它有一些地方有点拖啊。目前看起来，我会觉得海贼从2年后之后，然后到渔人岛，我自己觉得有点偏闷。可能我还在想，我是因为我一直看连载，一个礼拜一个礼拜一个礼拜这样，就觉得节奏很慢。可是我等他们一个章节结束之后，我会去重看整个章节，是还不错这样。所以我也还没办法定夺。倒是我觉得火影忍者结尾，我觉得他收的我还蛮喜欢。我觉得他们最后面那个牵绊，然后到最后面就是鸣人把佐助给拉回来，整个情感我觉得。但最近还有没有看什么比较新的漫画？我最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巨人哦，巨人哎，刚完结真的哭，你完结看了吗？我看了、我整个看完之后我是很心酸的，我就是鼻酸，然后哇，我大概在那2天我看了7-8次，因为我觉得有很多人在说那个结局的 bug 很多哦。其实我当下看完的时候心情也是蛮复杂的，然后我一直很想要找时间再从头看，我觉得大概从一半，至少大概从爱莲看海那个地方再开始看一次。其实我自己看完的时候会觉得篇幅有一点点不够哦，你说还。我觉得还可以画，希望可以看到更多一些他内心的东西，或是把每个角色都交代更多的感情。但其实我蛮喜欢这部作品，巨人在我心中还是神作。
但我觉得它就是结尾收的，我觉得在处理一些逻辑跟 bug 的东西，就像你说再更清楚一点。可是我觉得他的那个情感，从爱人那三段消除记忆了，然后你去对应到他前面从第一话的那个这11年来整个经历的那个过程，我觉得那个情感，哇，爱人居然背负了这么多东西这样子。我自己是这样觉得，就你看过《权力游戏》吗？我没看过，因为《权力游戏》对我而言也是美剧的神作，那结尾也收的不好。那你觉得我要看？不要对不对？我觉得可以看，因为很多人说巨人结尾收的不好，但我觉得巨人就算结尾收的不好，它也不会是一个不好的作品，是因为其实它中间的这些人物带给你的情感，并不是说哦，因为它结尾的逻辑不好或者怎么样，我们就去否定这个作品。我觉得还是一部很好的作品。其实要聊真的太多作品了，可是我想要私心推一部叫做《噬皇者》。哇，你有看过？我频道讲过，你频道非常烧脑，很可怕，尤其到漫画中后篇章的时候，都是你看一看，它的这个规则讲什么，然后看一下，不对，它的规则就一直反复，而且它最后一话最后一个。游戏的那边的时候，那个梗居然是哇，他多久以前？你完全没有想到那个细节。我看到那边的时候，我是鸡皮疙瘩。而且我觉得他还有一个很有特色的事情是，很爱画打架。对，他后来出一个打架，你知道吗？我不知道。他后来出了一个就是打架比较多的他的新作品，我忘记叫什么名字了，但是我看前面有点看不下去，然后我后来去看评价，就有人说你要撑过20话后面就会好看。零九也推《噬皇者》，大家可以看《噬皇者》，真的很棒。看完《噬皇者》，我觉得狼人杀应该会有进步。有逻辑的方面，对，但是我觉得那些套路当然还是漫画啦，因为你现实中应该不一定能弄出来，对，这样没错，但是蛮有趣，对你的思考逻辑会有帮助。我们现在也可以看到，就是零九后面有很多的公仔，之前有讲嘛，你画差不多就大概170位数这样子。那你第一只的公仔是哪一只？现在留着吗？我第一只可能是小只的这种，哦，那种小只可爱七龙珠的吗？对，七龙珠的，对，嗨，对，七龙珠的。然后后来收了第一只 GK， 其实我有点忘了，不知道是普乌还是谁。那你有最喜欢或是对你意义最重要的公仔吗？最喜欢哦，我那边有一只鲁夫，很巨大，搬不过来吗？搬不过来，没关系，我们等一下再拍一下。对，对，是不是四档那个？对，哦，我看到，那是买来的时候然后就最震撼的一只。OK， 没有，我在看题目，因为拿一点奖，因为第一次。那你有 cosplay 过吗？没有，完全没有，没有。那你会想要 cosplay 吗？我觉得现在这个年代还不够，就是现在的科技还不足以。比如说我要飞，我飞不起来。你还想要飞是不是？就觉得你想要变成超级赛亚人这样子，然后旁边有光，没有气，没有。那你就可以 cosplay 一些普通人啊，比如说工藤新一之类的。但我是觉得蛮麻烦的。你有试过吗？我有啊。我以前有扮过比克，好屌，所以有那个是我的照片。你有把自己涂成绿色吗？有，而且那个时候还是用半弄水彩涂的。这个，然后上面这个是泳帽。你很不像比克，不要这样啊！鞋子是麻将纸，你真的很像那个以前那种电影的恐怖的那个怪物。那我再问一下，你有因为漫画影响到你的创作吗？影响到创作，我觉得有啊，因为我觉得他们所有的那种理念啊，就都会影响到我，但是可能是无形的嘛。我好像也没有特别说为了哪一个漫画写一首歌，可是我觉得他们所带给我的情感或什么，都会影响到我对。人生观也好，我觉得那些都会影响到我在创作的时候，或是要表达我一些思想的时候，都会影响到。其实漫画还是有很多正面的意义的，因为很多父母比较没有看漫画，他们认为小孩子看漫画就是坏事，其实并没有。我觉得现在很多漫画都有蛮不错的教育意义，很有教育意义的。最近有一些韩漫，你有看吗？有，对，《Sweet Home》什么那些都有。最近有一部蛮屌的，我自己蛮喜欢，叫做《奈米魔神》。哦，这部我没看，我觉得它的设定很有趣。真的假的？它的设定听起来这个名字怪怪的，没有奈米。没有，他的故事是讲说，在那种武侠的那个时代里面，就是魔教教主，他有20-30个，我不知道几个，20-30个妻子，然后他有20-30个儿子嘛，就是20-30个要争魔教教主这个故事情节。然后他其中那个主角就是他是被大家欺负，他们可能到18岁或一个年纪的时候，他们就要去竞争教主，他就会被大家派刺客杀嘛，被杀到要挂，突然有一个人出来把所有坏人灭掉，就那一个人是他的孙子穿越，然后他可能是22、23世纪超高科技的那种人，然后就跟他说，然后你要好好的活下去。然后就把奈米科技放在他身上，然后主角就醒来，发现有一个声音在跟他对话，就是 AI 这样子。然后他就是我要download跆拳道，然后他就这个其实就有一点像是龙傲天嘛，就很有趣啦。我也是前两天才看一个龙傲天的作品，拍戏已经够累了，硬要睡前还是看一下，硬要看。我最近看了一个叫《入学佣兵》，也是 Webtoon 上面看，对，也是属于龙傲天，我觉得画风还不错。他是讲说有一个飞机失事了，主角失事的时候是一个10岁的小男孩，不知道飞机失事之后掉落在哪国家，他就在那边被抓去当佣兵训练，经历了非常多的生死。然后好多年好多年之后，他回到韩国，大家都以为他死了，他的父母都在飞机失事中死了，结果他回来，他就是超级强，因为他
每天在过这种入学佣兵哦，对，就他每天过这种佣兵的生活啊。然后他妹妹在学校被霸凌，哥哥来了想说要打他，人家是每天在经历这种佣兵。天哪，我现在就要把他加入。他出钱都花了吗？其实我有买啊，啊，就是、我也是买啊，奈米摩生。我买的话二十多话吧。哎，我看到就在旁边。对对对对。哦，太好了。有东西可以看，可以看一下，可以看。好，那我们漫画今天聊差不多了 ，OK。然后今天呢，还要准备一个游戏，是。其实我们今天有一个福利要送给观众啊，因为我们知道零九有开公仔店模型，然后里面有一番赏嘛，对。那我们就想说，今天就是回馈观众，送5000块的一番赏。哦，你们那边有代收服务嘛？就钱汇过去，可以。很懒得跑过去，对。但如果今天你的九宫格挑战成功了，有成功连线，只要一条线。天哪，题目很难是不是？要我觉得这个题目，你有看过那个作品，应该不难的。好，我觉得有一两题蛮难的，一两题而已，看看其他我觉得应该算基本题。好，如果你成功连线，我们就送一万的一番赏，一万块钱一番赏给观众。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题目。没问题。地狱九宫格，我们准备了9部漫画的题目，答对即可获得一个圈，只要成功连成一线就能过关。究竟陈零九能否挑战成功呢？我们的地狱九宫格有海贼王、火影忍者、七龙珠哦，也有百度进击的巨人、灌篮高手、我因死神，这样可以吗？应该都看过了吧？都看过，都看过。但由你来先选择第一题，这个一定是先从中间对吧？会玩圈圈叉叉，接着来了，请问。他的名字是我不知道哎、欸，等一下，他是一开始的那个、啊。你有玩过英雄联盟吗？我没有、欸，跟英雄联盟有关是不是？不是，因为、这个有玩英雄联盟就很简单。为什么？因为里面有其他三个都是英雄联盟里的角色。怎么办？我只攻第一個。那我想一下，我讲一下。你想一下，你想一下。如果正常，应该是 C 跟 D 其中一个吧。那好了，我觉得一开始给一个。啊，真的假的？你从 A 跟 B 里面选。这两个都是英雄联盟的角色，他们是兄弟。我选西格啦。确定啊？西格是不是打野的？西格，西格，好，答案是西格。天哪，好险！哇，这不是，因为我印象中的什么达瑞斯好像是一个角色。达瑞斯就是走那个上路啊，对，洛克萨斯之手嘛，对，我就记得他。好，那接下来呢？我觉得有中间就赢一半了，对，还有机会。那我玩广告，好，不然我走。来，请问木木公演的球衣号码是 A 5 B 6 C 9 D 十二？六号是六号是六号是别的，这条不简单，十二吗？第二号是十二，确定吗？确定十二，十二号。好玩游戏，五号。五号，十号是谁？我不知道哎。十一是流川枫，十号是樱木吗？十二是赤木，还是四木？是六号，四号队长。哦，四号，工程是工程是六。没有了，那就我们就不画圈了。画圈了。好，我的英雄学院，我的英雄学院，我觉得这一题算偏难。你看很熟吗？也还好。角色名字记得吗？那有点危险。请问他的名字是 A 梅蛙吹雪 ，B 蛙吹梅雨 ，C 梅蛙 B 哪一个？吹梅吧，还是梅雨？哇，完了！哎，没有，他叫蛙吹，他叫蛙吹。B 吗？对，啊，蛙吹啊，蛙吹嘛，对，蛙吹。哇，差点被那个 B 骗了，差点被骗了，差点被骗了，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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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不能直接选七龙珠，这样太无聊，我要选火影忍者。好，没问题。火影忍者我觉得也算是蛮有名的。喜欢名人常去吃的拉面店吗？必然拉片在新区有看，哎，我有点忘了，这很有名哦，迪乐吧？哦，迪乐或博野，哦，是看近就对了。天哪，迪乐啦，迪乐错了算了，迪乐拉面，答对了，对吧？迪乐拉面，很厉害耶，真的蛮厉害的。必然啦，有在看，必然选必然。那我就玩死神啊，想要把它全部玩完。死神来了，很难。下列哪一个不是死神的人物？指出来就好。哎，或者是哪一个漫画的里面？哎，如果按照逻辑来讲的话，应该他不是才对啊。你说中间的这个吗？因为这个是那个茶渡太湖啊。对啊，可是他露左眼，然后他露右眼，然后没有露。哎，所以你是选中间这个？我再想一下哈。可是嘴唇的话是他，不对，这个作者一样乱画，怎么嘴唇都不一样？这个厚唇的。啊，我选中间。你选中间这个吗？不是他吗？答案是右边这个。还有谁？赤木刚宪啊。然后我把加把画上去。赤木的嘴唇，他就是赤木本人啊。这个很美啊。好，没关系，那你这边就没了。对啊，欸、真的哎，你只剩下，我只剩下这两题，你只剩七龙珠跟柯南，要不然你先把这两题玩完。好，我自己这题可能会有点难，我觉得会对你有点难。请问谁喜欢亚尼？
A 胡佛 B 贝尔多池 C 古尔佐特 D 吉尔多德。抱歉，我不太明白。他不太明白。直接选雅尼的，这题我觉得有点难。我手里面缺啊，不管了 ，B 啊，吉尔多德。吉尔多德是吗？答案是 A 胡佛。胡佛，因为他是贝尔托特他的成哇，那我真没办法。这里有点陷阱啊，有点故意要弄你的感觉。一家736号的樱花厨艺生活馆和中正店，他可能听到一下一个误解。什么要打讲完？厨房小馆，第三家是。哦，他找了好几家。哎，六十七。那我画不来。优白数很难哦。优白数我觉得。我不太明白。好，优白数可能很多观众都回答不出。真的假的？对。下列哪一个招式曾经在悠悠白书里出现过？灭我屯拳、爆杀牛岩蛋、灭狼十三指、轻薄的假象。轻薄的衣服是什么 ？A B C， 我就是 B。爆杀牛岩蛋，好像有印象，我不知道，反正我就觉得这个好像是会是他的。好了，答案是。对，哦，灭我屯拳，你记得这个吗？他们是在仙水篇的时候，然后飞影一个幽助刚打完那个任务药吧，就是那个哦，在里面是任务药吗？我忘记名字，就是那个狙击手，然后飞影就在悬崖上跟幽助在打斗嘛，打一打，因为魔界那个门稍微开了嘛，有一些大妖怪开始飞下来，就跟他们打起来，然后打就把那妖怪就说看我的灭火屯拳，然后就被秒杀了，对，就讲出来之后，然后下一个就被秒杀，很好笑，应该是这个。好，天哪，我会打，那我选名侦探柯南。这题我觉得很简单，它算是尝试，就是你不一定要看过名侦探柯南，你也可能会知道。我们来看一下啊，请问柯南的全名江户川柯南取名由来，下列何者正确？江户川柯南，你知道他的江户川柯南是两个侦探，两个很有名的推理小说家，是现实存在的推理小说家，其中一个还写过福尔摩斯。可是华生是那个名探柯南，还是到了？我想一下。想一下，大河江户川，有人会叫大河江户川吗？啊，华生柯南，大河川根治，江户川乱步。这题应该很多观众会。真的哦。嗯，因为这题我觉得有在看推理小说的应该都知道。我没有在看 ，C 跟 D 其中一个。哦，好难选哦。好，我选 C 好了。确定？答案是 D 吗？答对了。哇，很成功连线了！天哪，耶！那个耶，可以送一万块的那个。还是把七龙珠玩完。七龙珠玩完，最后一题喽。请问图中的人战斗力多少？记得吗？记得这个画面吗？想不想？我记得，就是那个他哥哥来的时候，对，直接被杀死了。他有测他的战斗力，死还是三啊？我来评估一下，我记得那个悟空好像是800多的。这个普通的人类三好了，三 B 三嘛。五头。哎，这一句话其实是一个蛮有名的梗，你说梗图迷，对对啊，战斗力只有五砸碎，恭喜，谢谢陈立久，至少有连成线的。好，那我们会在我在出这部影片之前就会，哦没有，这看到大家看这部影片的时候，礼物就已经准备好了。好。好的，我们现在就来到了零九的公仔店。那这家店叫做星宇文创，是在台北车站的金站的附近。那详细的地址呢，我会打在资讯栏。那有经过的朋友，或是想要来买公仔的朋友，可以来逛逛。好，然后呢，今天是5月9号，也是母亲节。先祝全天下母亲母亲节快乐。那离陈零九的访谈呢，已经经过了将近一个月的时间。但我知道，我再不剪接就没办法上片了，我自己也很着急。所以呢，这一段抽一番赏的影片呢，我都不上字幕了，为了就是可以赶快上片。我会尽量的把话讲清楚，但是呢不用担心，因为现在呢帮我录影的这个人呢，他之后呢都会帮我剪接，所以呢我们之后频道的片量也有可能会加速生产，对吧？你会帮我剪接吗？对不对？反正之后呢就是有帮手会帮我剪接就对了。好，然后呢我们今天主要是要来抽一番赏，那我看了一下留言，大部分的人都是想要抽我音，如果有多余的扣打，那我们再看一下要不要再抽其他什么东西。 OK， 那我们就 Let's go。 等一下进去之前要先戴好口罩。OK， 走吧。你好，你很好。我想抽我音的一番赏。嗯。所以他抽一次是400，那我们就先实抽。好的，没问题。2345，谢谢。3456。好，我们要抽了，有点紧张。H。被嘲笑了。你好SHG C
C。哦，第日。F。G 毛巾，还是 H？ 还是 H？ 只剩两张。F， 他们帮我加油，没有 H， 没事。那个我们比较贫穷，我们只有一万块可以抽，那我们再十抽我赢，你们来帮我挑，好不好？好，谢谢。来喽，那个 H， 对 H， G， 加油 ，G， 但你要开一个。你不要抖好不好？发抖。G。G。哎。A 上。谢谢你们，谢谢。希望可以开到爆，好吗 ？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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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G。H。F。F， 好，没有 G。当我们有 A 赏跟 C 赏，是不是还不错？还不错，还不错，是蛮大的。我们只剩一千块，我们还能抽什么？狼人杀，狼人杀吗？一只是350，然后里面有这些，哦，然后有两个隐藏款这样。好，会玩狼人杀应该会喜欢吧？那我们就抽三个嘛。好的。啊，对不起，完蛋了。我捡，不好意思。这样三个，可是它这个盒子是不是要保存？通常大部分人都会保存起来。可是这个拆了是不是就破坏了？大部分人都会用美工刀，然后这样划一下。哦，我抽到的是，哎，好像蛮可爱的白狼王。哦，蛮好的，蛮好的。我已经抓诀窍了。嗯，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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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预言家，也不错啊，预言家也不错。抽到他们最讨厌的，恶灵。这次的礼物一共有我鹰一番赏系列 H 赏吊饰七名 G 赏毛巾七名 F 赏杯子四名 C 赏丽日御茶子一名 A 赏绿谷初九一名霍克斯一名狼人杀系列公仔三名预言家白狼王恶灵一共24名。抽奖办法非常简单，你不用订阅，也不用开小铃铛，也不用分享，只要你是真心喜欢这些可爱的周边商品，请在影片底下留言你要抽我鹰系列或是狼人杀系列。我们会在5月15日之前公平公正的用电脑抽奖，抽中的朋友我会亲自回复你留言，恭喜你，你中奖了。当你被回复之后，剩下的流程请仔细看资讯栏哦。也要谢谢零九。那最后呢，就是你有没有什么想要？对，我要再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漏掉题。什么意思？没有，怕我有漏掉的东西忘记问你。最后你有没有什么想要宣传的事情？没有。你有没有什么活动啊，或什么？还好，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支持庆月的这个频道。好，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拜拜。你不宣传，我偏要帮你宣传。陈林酒的手摇店酒茶开幕了，地点在市政府捷运站4号出口附近，详细地址在资讯栏。有经过的朋友记得买杯来喝喝哦。还有林酒的潮牌 Night the Ori the Nine Theory。春夏新品也上市了，想要买帅帅的新衣服可以看资讯栏哦。喜欢陈林九可以记得追踪他的粉丝专页，锁定最新消息。那么我们下支影片再见，拜拜。